接下来请收看海涛法师般若讲座。世间的一切都是暂时变化的，痛苦的，但是唯有佛法可以超越世间的变化，也唯有佛陀可以让所有的法界众生念下究竟离苦，圆满成佛。所以就讲这个重点。那我们为什么要来参加法会？因为每个人要相信一点，相信什么？念一下，我也可以成佛。对，这是最重要的。如果一个人找不到这个点，他的人生目标，无论你做到整个地球的皇帝，最后你还是要生灭轮回痛苦。因为世间的所有的成功，包括你做一个最高的天地，最高的叫什么天？念一下，飞翔飞飞翔天，就是佛教里面最高的天界。所以我们中国人很喜欢说你想入非非啊，意思是说你想要到飞翔飞飞翔天啊，就叫想入非非。因为那边的寿命可以达到念一下八万大劫，就是八万大劫都在没有痛苦的心灵状态，非常的长。但是问题来了，八万大劫的福报享尽了，心里的禅定享尽了，就像你现在打坐，你可以打坐七天七夜，你身上的生病啊、痛苦啊、心情不好啊，完全没有。但是你打坐七天到了，因为你如果不出定，你就会饿死，就会渴死。然后你一出定以后，你就开始又痛苦了，身体也痛苦，心情也痛苦，不吃饭也不行。但是飞想飞飞想天，这个一入定，可以入定八万大劫。不可思议，没办法算的时间啊。但是究竟还要轮回，而且充满了悲心、能力、神通、智慧去帮助众生。所以我说这个有没有比做皇帝还重要？皇帝有上台的一天，也有下台的一天。就算这个皇帝从出生就做皇帝，到了他往生前一秒还在做皇帝，问题是往生以后他还要去轮回。所以佛陀曾经讲了一个因缘，佛陀说他在世的那个玉皇大帝死了以后升更高的天继续修行，但是呢之前的六个玉皇大帝，玉皇大帝已经福报很大很大了，所以三万六千年的福报，91亿个太太，
啊，这么大的福报，但是呢，这前面的六位玉皇大帝，因为孝顺父母，因为救病人，因为供养三宝，他们各自造了这些善业，帮助穷人做玉皇大帝，但是他们也各自造了一些恶业，杀鳄鱼，残杀小鸟，甚至毁谤口业，各自的恶业，所以这六个玉皇大帝福报享受完了，都下了地狱道、恶鬼道或畜生道在受苦。所以我想这一点佛陀告诉我们，世间的所有的一切的快乐是一种业报，暂时的，但是这个业报享受完了，那你就要享受你的不好的果报。所以人的所有，包括友情，所有的快乐与痛苦都是自作自受业的果报。这个业就是身口意造作的，但是这个身口意来自于心态。那如果你的心态离开了佛的佛心，也就是我们的佛性，佛性是各位都会念，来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各位要知道，永远要知道，修行就是要达到这种心态，千万不要快乐。我儿子如果健康，我就快乐了；我儿子如果生病，那我就担心了；我如果公司赚钱，我就快乐了；我如果公司亏钱，我又痛苦了。那你永远都会痛苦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世间所有的存在都像空气一样，温度一样。哦，昨天早上好冷啊，对不对？一下又出太阳了，所以白天有一点热，晚上又冷了。这个世间凡是存在的都在变化，就像各位看到那个灯，请问看头顶上的灯有没有在变化？它是阴电阳电，刹那刹那刹那，然后你感觉到它不变，它在光，事实上它都不断的在。前面的花好美哦，来念一下水洗功德，那花等于你插的。你看到没？所有好的，你知道从内心水洗功德啊。我们看到诸佛菩萨来水洗功德，一心念佛，成就佛道啊。我们水洗佛成佛，因为我们也可以成佛。不但自己愿意成佛，你讲当愿众生同成佛道，这句话很重要。想问你的朋友说，你移民到日本来干嘛？普度众生，让他们成佛。不是说这边好赚，这边难赚，这边男朋友在这边啊。所以这个就是说，你要把你生命的动机定在一个佛要我们定的动机。念一下成熟有情，庄严国土。成熟有情是让所有六道轮回有情众生都成熟了，都成佛了。所以庄严国土要把所有的土地，包括日本，包括中国，包括世界各地，包括地狱，都让它成为净土。这个就是我们认识佛陀以后应该发起的愿力，而为这个去努力。在努力的过程，再大的痛苦，那都是在帮我们消业障。为什么会有一个痛苦？因为你执着一个，你讲我在痛苦，这句话记住啊，千万不要再跟你老公我心情不好，你又离开佛法了。你老公说念佛啊啊，因为你没有念你的佛性，那你当然心情不好了，心情好了，然后身体生病了，健康了，谁不会生病？这辈子出生到现在没生过病的举手，不可能啊！这辈子不会死的，不可能。这辈子生下来就在微笑的，你精神有问题啊！除非你是佛陀，生下来一定要拍屁股，因为你不哭，
那你就不会呼吸。所以生老病死都是在痛苦的状态。所以这一点，那我们要去思维。所以我们现在为什么要念药师经？为什么？哇，生命好痛苦啊！然后爸爸妈妈也很痛苦。所以刚刚我从酒店出来，隔壁刚好是一个老人照顾的地方，他们白天把老人载过来，然后傍晚又把老人接回去。那些老人都没办法走路了，所以他们年轻人要上班，只好把老人送过来，下班了再接回去，这样至少省一半费用，对不对？但是问题是，年轻人就要努力赚钱，因为很贵。所以我最近面对我妈妈的往生，从她生病到往生，虽然将近一年，但是我知道花了很多钱。那钱还是小事，那是那种精神的煎熬。所以我们四个兄弟啊，还轮流，但是我没轮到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跟我哥哥说，我实在比较忙，但是呢，你都知道我一心的为妈妈在修行，出家也是为了如此，所以我没办法像你们这样轮流睡在医院啊。但是金钱的部分呢，你尽管放心，我会尽我的全力来做供养啊。但是四个兄弟照顾一个妈妈就不太容易，花钱花人，我的弟弟照顾到精神躁郁，有一点发疯了，因为他受不了我妈妈这么痛苦，他也受不了每个人意见都跟他不一样啊，四个人四个意见。所以因为有很多很急的状态，当然我就一直想，我好在我们家还有一点经济，别人没有办法，要花很多钱啊。所以就算我们已经住在最贵的房间，隔壁有个老人好几天都没办法睡觉，叫到天亮，我哥哥就跟他们讲能不能换房间，因为我哥哥也受不了他听到在叫。后来问题来了，换我妈妈在叫，到了晚上就会叫到天亮，问护士，护士这没问题，这老人恐慌症，所以他叫不出哪里痛，反正就是叫。如果站在我们佛教，这叫什么？叫冤亲债主来讨了，医院的亡魂来干扰了，这个不是钱可以解决的。那个时候我才知道，唯有念佛安顿自己的心，不然我快发疯了，我也快发疯了，我不敢去，因为我只要看到我妈妈的痛苦啊，我就有一点不行了，我不行了啊，因为我没办法接受这种苦，这也是我当初出家的原因。我在二十七八年前，应该像二十八年前吧，我妈妈就是这样病，我去照顾，我还发心去照顾晚上，那我就决心出家了啊，因为我受不了他那种偶尔痛偶尔不痛，偶尔发烧偶尔苦，这样我没办法接受。那个时候我只能刚好有人给我地藏经，为了妈妈我跪在床边送地藏经啊，但是我发觉这是我的开悟，送地藏经这两个多钟头我的痛我都可以忍，但是我发觉最大的快乐是我妈妈不痛啊，我妈妈那个时候完全不痛，所以给我很大的加持。所以我就发了一个不可思议的愿，愿出家啊，那个时候什么都发得出来啊，因为我可以说我妈妈是我这辈子所有众生里面最爱最爱的一位而已，所以我看到我妈妈如此我没办法接受，那个时候唯有信仰的力量。好在我有福报拿到一本地藏经，我会用最激烈的方法跪在水泥地这样念嘛，对不对？因为这样念每一个字都像血泪一样进入我的心里面，那个时候我就完全相信地藏王菩萨，所以我也愿意学地藏王菩萨这样发愿。所以出家
度众生。结果当然了，各位都听过，我妈妈等我念完她就没有再痛过。隔天她就说她要回家，医生就不让她回家，明明是那时候检查是胰脏癌这样啊，不好医的。然后我妈妈一定要回家，但是我跟我爸爸哥哥商量，他说如果妈妈不住医院就先回家几天再说吧，啊，他硬吵的要回家。所以然后回家以后到了第三天他完全都没有痛，他又跑到别的医院再检查，医生说没事。这样各位，诵经重不重要？这是我的经验，我告诉全世界了，啊，我很认真，我也按照地藏经去发这样的愿。所以当然我妈妈好了，她就拉着我的手，哎，儿子，你替妈妈吃素，妈妈就舒服一点，你这一次一定替妈妈发什么愿，你要做哦。我说我一定会做。她说你发什么愿？出家。她就不知道怎么办了，一直哭一直哭。我跟我妈妈说，如果我能出家，真是你妈妈你成就我，因为世间的皇帝，世间的富贵者，都不如一个自由自在帮助众生的人啊！我们成为金钱、欲望、感情的奴隶，被卡在那边。虽然我拥有的好像这么好的家庭跟金钱事业，但是我觉得很苦，不自由。我现在已经找到生命的意义了，就像我说妈妈，因为你我才知道怎么帮众生了。我一定会把所有生病的人当作妈妈，啊，所有，因为那个时候我妈妈生病，我儿子也在生病，所以当然儿子生病的时候，一开始我也经常去医院，后来我就觉得有一个人告诉我，应该那是菩萨骂我，后来他就不见了，他说你们这些不孝子，儿子生病都守在床边，妈妈生病还叫外面人照顾，啊，兄弟轮流照顾。没有人要24小时守在那边，但是儿子生病我们都拿个床铺也要睡在旁边。我一听我就觉得非常非常的惭愧，所以我就跟我太太说，啊，儿子你照顾，然后呢我照顾妈妈，我天天晚上因为我哥哥也都在做事业，我就睡在那边，对我非常好，因为我才会去觉悟生命的真相。这个世间我拥有再高的成就，别人在羡慕我，却帮助不了一个我所爱的人，一点都没办法啊！但是我诵了地藏经，不但救了我自己，我找到生命的方向，让我妈妈也能够好起来，再来也让她不得不接受我的愿啊！所以我妈妈当然哭，但是当然不希望我出家，我太太跟吵着不让我出家，出家她要去跳楼啊！但是我只跟他们讲，我说妈妈，你没有让我出家，你又要回去生病了。我跟我太太说，如果我发了这个愿而违背了这个愿，那我宁可自己死，我也不会让我妈妈再生病。而且我发这个愿不是为我的妈妈，因为我发了学地藏王菩萨，众生度尽，地狱要空，我是对世界做承诺。今天各位要念药师佛的十二大愿，希望大家也学药师佛发这十二大愿，愿所有众生啊，这就是我们大乘佛教做什么事情，穿衣服、走路、吃饭，你都要念的四个字：当愿众生。所有的痛苦来自于自私，为自己想，我的身体、我的财产、我的儿女、我的爱情。佛教不是叫你去解决这些问题，你只要做的事情是为了众生，你的小小的事情就超越了。这是你要有的体证，就像我已经体证到这个道理，我为我妈妈学地藏王菩萨，愿六道轮回有情皆得离苦，如我母亲一样，那我乃成佛，一定要为他们而活，我妈妈变成奇迹。包括我的爸爸，我的爸爸是自杀的，但是那一天我做了很大的功德，也发愿回向我父母，
然后故意回家让我爸爸妈妈煮一顿饭给我吃，结果我才知道我爸爸已经把所有安眠药都吃完了，反正什么药，包括他的高血压，全部都把他像饭一样吞完了。他跟我说，他所有的药全部吃完，他就是要死，因为他的脊椎痛痛痛痛痛到开刀以后都在痛，然后晚上要连上个厕所都要用爬的。他说他宁可死。那是因为我那一天也发了大愿，我回到家里，我妈妈在哭，然后她比着我爸爸，我爸爸很安详，啊，但是我就叫一声我爸爸，爸爸，他居然醒过来了，这是我的感应，所以我永远不会退转，不但醒过来，精神很好，只是他又开始哭，他哭并不是因为他的痛，他只给我说。痛他没办法，他死了算了。但是他唯一最难过的是，这个儿子出家了，人家都认识他，他老爸还自杀。但是他跟我说，他受不了，他没办法。所以，我那个时候，我当然心里就发愿，我马上心里宁可父亲所有的痛苦都在我身上，愿父亲不再有痛苦，奇迹。我父亲从那个时候到往生，没有再要过痛苦。12年，连走路都没跌倒过，啊！往生的时候也不知道自己得癌症，但是他的为什么得癌症都不会痛啊？他的癌症已经扩散到整个肠胃，连肛门都没办法排便了，所以他才知道怎么都肚子胀胀的。那医生才跟我讲，他已经满肚子里面。而且有些破掉叫败血了，所以最大的医院都帮我准备好了，要做大开刀啊！但是我那时候讲，哇，那这个事情严重了，我也不想让家里人知道啊，我可能后面所有的行程都要先停了，因为这个很严重。但是我爸爸都不知道痛，后来医生帮他开个小小的刀。希望他排便，这样好了。结果开了小小的刀，我爸爸进去，他就跟我哥哥讲：“我大概不行了，掉了2颗眼泪，所以很平静。”结果进去以后就心脏，一开刀就心脏衰竭，心脏衰竭是最好往生的，不会痛。结果我大哥跟我说，因为我不在他们身边，我跟我大哥说：“大哥。”我求一个愿，希望你同意。愿父亲赶快死报，其他我来负责。所以你不要让爸爸再去开刀了，因为他也不能接受这个问题。我大哥同意就我把他送到我们的道场，因为我爸爸都睡在我的道场，所以我就带他跟我哥哥说，你就拿病床绕佛塔绕3圈。因为绕佛塔绕完3圈了，因为我爸爸相信佛塔的功德跟点灯的功德，我都经常跟他说啊，你去绕绕运动啊，运动以后去点个灯啊，对不对？你精神会很好啊。结果绕完佛塔，我大哥又用我手机跟我爸爸说：“我说爸爸，我现在为你做了很多功德，念药师经，念地藏经，啊，大放生，点灯，我发愿为你造佛塔。”你呢，一心求往生极乐世界去见阿嬷，这样，因为我爸爸最孝顺他的妈妈，我必须用我妈妈的立场，我祖母的立场引导他。我爸爸说好，那5分钟他就自动舍报了，非常安详。所以对我来讲，当然，我认为父母是我们学习佛法的助缘，能够对自己父母如此。我们就能够升起所谓真正的菩提心，来当愿众生父母，皆得离苦得乐。但是我从来不会忘记我对我父母的爱，因为我必须保留这个爱，去爱所有的父母，而不能说，当然我去爱一个人，我很苦，就像我爱我的儿子，我爱到他超过我的生命，这样，他超过我的生命的爱。
但是我也没有把这个爱断掉，因为如果我断掉，我就变成一个自我了脱的阿罗汉，类似这样修行，就是怕世间的苦。所以我今天这样说，是因为我们要诵的药师经，药师经要我们发起一个诵经的一个最重要的心，对一切有情升起慈悲喜舍平等之心，要对所有的人。都像爸爸妈妈最爱的儿女一样，升起这个平等之心，内心无垢浊心，啊，没有这个染浊错误的动机，无嗔恚害心，也没有生气想要伤害众生的心，以这样的心来读诵，真正的为众生而念药师经、地藏经、普门品。所以我想。对我的经验，我很感谢，我很感谢我的妈妈视线这么苦，所以我妈妈视线这么苦啊，在往生的过程，当然最后她很好往生，但是对我来讲，是我生命的再一次的努力啊。我爸爸的往生对我是一种非常好的鼓励啊，我要对佛法的信心，所以我太太因为我而离开了痛苦。让我非常尊敬每一个女人，因为我不能再害女人谈恋爱了，所以那个太苦了，那个比自杀还苦啊！所以我太太爱我到极点，我爱我儿子到极点，所以这个就是家庭的结构。但是这个家庭会让你觉得很痛苦，因为这个爱让你很脆弱啊，所以。必须要如何让对方不会那么痛苦？所以我的儿子非常坚强，爸爸，你去出家吧！啊，当然，如果我太太能够讲这句话，她早成佛了。啊，她一定讲不出这句话的。但是对我来讲，我离开她的时候，她的那个样子就像要自杀一样，我也没办法。我知道很苦很苦，因为是我害了她。啊。所以，甚至当然，他有一段时间说他要自杀，我都想了很久，很苦的想，万一他自杀怎么办？然后他也带着儿子自杀怎么办？这个东西你要去想啊，你不能不接受。我从内心里面接受，我接受这个痛苦，但是我唯一要做的，不要让他们白生白死，这样而已，因为我不会去叫他自杀。但是如果他自杀了，甚至我儿子也因为这样意外了，我都要接受。就像我救我爸爸，我那时候做了两个观想，我爸爸真死了，报纸报出来了，海涛法师的爸爸因为腰痛而自杀。因为大家都认识我，我都可以接受，因为我认为我必须接受这个苦。甚至别人说你们出家人修得不好，我也要接受。啊，只是一点点的因缘让我不用遭受这个苦，但是我都已经心里接受。但是要把这个苦，把这个苦变成一种佛菩萨的愿，那就对了。我们不需要去逃避痛苦。所以我想各位，如果你这辈子有很大的苦难，为了赚钱，你牺牲了自己，做了很多恶业，没关系，把这个苦放在你心里，成为你精进的助缘。愿所有别人同样的这个苦，你来承受它，这样就好了。因为你苦过，如果你没有苦过，就不知道。所以我今天讲了这么多，是希望我们大家在念药师经之前升起这样的心。如果我们能够升起这样的一个无垢浊心、无秽害心，这种绝对的四无量平等心，我想各位，这个就是佛的心。你念一遍。等于别人念1亿遍了，那这个对日本就很重要了。所以，我们到日本能够为日本这个社会做了一个最大的奉献，希望整个日本，而且日本跟世界都结合。日本人、中国人，老实说，都互相投胎投来投去的人，跟韩国人，所以这个我们叫东方人，啊。事实上，世界各地的每一个人，你都跟他结过缘。
在我们的 DNA 里面，现在科技可以去调查你的 DNA 里面有几分之几是欧洲人，几分之几是非洲人。事实上，我们在每一个世界众生都轮回过，这个叫百千万劫的轮回。我们要停止这个轮回，当然要创造一个脱离轮回的因，就是没有贪嗔痴。但是菩萨呢？菩萨不一样，来到所有众生去轮回，与所有众生结缘。为什么？如果他没有做过你妈妈，他没有做过你儿女，他没有做过你爱人，你就不会想这么认真去度他。这一点是最难的，最难就是说你如何升起这个无量心，就是说你对所有众生都感觉到他是你的爸爸，他是你的妈妈，他是你最爱的。如果你没有这个感觉，你就没办法真心的想要帮他。但是这个感觉真的要有经验哦，因为我比较有福报，我可以了解这些因缘。修地藏经有这个，修地藏经的人有宿命自通。我已经习惯了，只要碰到人，我就一直念，那么不对吧？对比上说，一直祝福他，嗡啊嗡啊嗡，一直祝福他，因为这些缘分来了。所以我想，药师经，它除了医我们身体的病，最主要的目的是医我们心里的病。我们心里面有这些贪心、嗔恨、这些邪见、傲慢、嫉妒、各种的烦恼，这些就会产生你的业报病。所以药师佛的力量，它包括日光遍照菩萨代表智慧，月光遍照菩萨代表慈悲，事实上是一个代表太阳，一个代表月亮。十二药叉大将各有7000个眷属，合起来84000，代表什么？人有84000种病，心里有84000种烦恼。你一称南无药师如来或药师咒，然后84000的烦恼、84000的病都可以净化掉，而且让众生念一下：求长寿得长寿，求官位得官位，求财富得财富，求男女得男女。所以一切满愿，从世间法的福报到解脱，到最后成佛。修药师法门，多念药师经，临命终的时候有8大菩萨来带。各位，你爸爸妈妈没学佛，但是你多诵药师经回向给他，他临命中有8大菩萨来带他，带他去极乐世界。药师佛不会嫉妒说，你怎么不来我药师净土，你干嘛去极乐世界啊？他是帮助对方。而且你念药师佛的时候满了药师佛的12大愿，为什么？药师佛的功德力就透过你在念药师佛、念药师经、诵药师咒的时候透过你而展现出来。所以重不重要？重要啊！老板要靠员工啊，对不对？员工也要靠老板啊，互相依靠。佛并没有说他高高在上。我们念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供养我们。阿弥陀佛说：“你念我的名号，把我累劫牺牲奉献死亡1000000次，终于可以累积成佛的功德，布施给对方。透过你念阿弥陀佛。”所以你一念阿弥陀佛，十方诸佛供养你、感谢你、护持你。所以我想，我们了解这个，为什么我们念佛可以把佛的力量展现出去呢？因为我们身上跟佛的本性、佛性是没有分别的，它是已成佛，我们是未成佛，所以我们可以把它的力量展现出去。所以我想，各位，我这样说是希望我们今天要念药师经，我们找到了自己的重要。重不重要？太重要。特别今天这么多人，每个人代表一个国家，好不好啊？代表一种众生。刚刚他们居士问我说：“师傅，你今天怎么穿这一件不一样？”我说：“你要不要穿？”这一件衣服有25块布，连起来。这是地藏王菩萨，我们九华山地藏王菩萨发明的。所以你去外国看，没人穿，因为九华山地藏菩萨，他敏公要给他递的时候，他说：“一袈裟布，对不对？”
它一撒出去就是这个红色的25块布，把整个酒华山覆盖起来了。所以它供养敏公就供养了金地藏啊。那这25块布代表什么呢？整个三界六道众生分作25种众生，我们叫25有。那我想做一个修行人，你带着这个叫承担，红色的代表大悲心，普覆25种众生带在身上，伟不伟大？下回换你穿。啊，做菩萨本来就是要承担，而日本人他们也做得很方便，一块小块的，对不对？小块的，那我们有时候是坐在这边，这边有一起这个像破布合起来的，那时时刻刻要记住这个。所以我想各位穿不穿另外一回事，这只是表法。所以今天我们要念药师经，希望大家承担25有父母众生的苦，而为他们念药师经，好不好啊？如果你以这个大悲心来承担众生苦，以及对药师佛大愿的信心，然后来念诵的时候啊，那你就成就了你当下的药师佛的力量，来帮助众生。那个时候，你的贪嗔痴就像太阳一出来，黑暗烦恼就不见了，你就安住在空性里面，平等的空性。但是我一开始强调了我爸爸妈妈的苦啊，我是告诉这个叫一种悲心，也就是说你要能够感受到那一种我们叫同理心，那个苦。所以出家也苦，在家也苦，有钱也苦，没钱的苦是一样的苦，没有说有钱就比较不苦，有钱是比较方便而已的，住的病床可能大一点吧，可能高一点，人气强一点吧，啊，但是苦都是一样的，啊，只是修行也苦，不修行也苦，但是修行的苦可以消灭痛苦、解脱，不修行的苦就白受苦，不断、不断、不断重复，不断、不断的重复。所以各位有空，你可以去了解一下，你的先生原来是你爸爸，你的太太搞不好是你妈妈，你的大儿子是你的最爱，你的大女儿是你爸爸妈爸爸的情人，反正就是一直这样轮不完。你的那一只最爱的狗是你堕胎的傻胎儿，曾经的儿子，你会爱他，然后因为这个情，就会让你不断、不断、不断的。一个女人为了爱情受的苦，可不可怜？可怜。嫁鸡随鸡哟，啊，因为你不得不受这个苦。但是各位，你唯有把这个情变成一种愿，这就是佛教我们的地藏本愿、释迦佛的大愿、观音菩萨的大愿、药师佛的大愿，你才可以超越痛苦，还可以解除别人的痛苦。我们药师经里面，没衣服穿的、没饭吃的、下地狱的，一个人受出家戒。还去杀人、强奸女人，准备下无间地狱的破戒的部分，在家出家的一个不信因果、邪知邪见的啊，一个虽然已经修行、发不起菩提心的，乃至吝啬到做孤魂野鬼、做得很苦的，乃至人生没有方向的临命终的老人，日本老人最多啊，所以各位要多念药师经。你为所有的临命终的老人念药师经，你一回向。然后他们就有机会在临终的时候看到八大菩萨，因为你为他们的祈愿，啊，他们就能够有机会脱离痛苦。所以，那我们最大的功德，来念一下：与药师如来同行同愿，啊，就是说，药师佛的愿就变成我们的愿了。啊，药师佛的慈悲就变成我们的慈悲了，这是诵经最主要的意义。那这样诵经会产生不可思议的功德。那各位，你可以改变你的命运，消除你的贪嗔痴，啊，你可以恢复你的福报。那明天又要按照药师佛的修行，大家来受八关斋戒。啊，昨天按照药师经的说法，大家去救命。所以药师经叫我们点灯。虽然这个现场不能点灯，各位有没有看到上面有灯？念一下嗡啊吽，就在点了啊！因为你要配合现在的社会，刚刚我们不小心给它点香，
他说不行哎，赶快灭掉。但是问题，花香不香？一样意思了。持戒香不香？香。慈悲香不香？香。我想我们点香的意义不在那个香，而是在我们持戒啊、智慧啊、慈悲的香，最好的果、最好的香，将来做大供养。佛教以慈悲心做根本，而来追求愿为众生离苦得乐的成佛的菩提心。所以，不管各位做什么修行，叫先意念众生母亲的痛苦，这样你才能够升起悲心，以悲心来念佛号，以悲心来念大悲咒，这样才符合大乘佛教的功德。那有了悲心，你一定要发愿成佛的菩提心，光有慈悲，并不能解决问题。你也要达到佛陀圆满的功德智慧，才可以解决问题。所以，不离开大悲心的状态来发起愿成佛的菩提心。那你要圆满菩提心，菩提心最大的障碍是什么呢？那就是自私我执，觉得有一个我这样子的感觉的存在，这是个错觉。佛陀讲了，有情皆空，万法皆空。一切都是因缘和合，无自性的，没有一个我这个东西存在，没有永恒的花，没有永恒的爱情，没有永恒不变的生命。偏偏我们每个人都觉得有这个我这个东西存在，所以我要赢过别人，我要赚钱，我要享受，我要，这是我要照顾我的爱人，以这个我为本体去占有、执着这些，那这样你就很痛苦，因为你又离开了佛性，离开了真理。所以你为了要圆满大悲心、菩提心，那各位做什么事情呢？要消除我执，而且达到万法平等的这种观念。地球等于花，花等于书，等于本子，人等于狗。再念一次：众生一体。无有分别，不管他的名字叫什么，都是假的。他的本体都是空无自性的。《金刚经》讲的空，《般若心经》讲的空。那各位这一点一定要多练习。日本人这一点有一点像佛教，因为你进入这家公司以后，你要跟大家和穿的一样。这些经理还没喝完酒，你也不能回家啊。你要消除自我，融入整体，把这个我消除掉，不要凸显自己。但是现在西方主义给我们一个凸显自己，你烫红色的，我就要烫蓝色的，我要跟你不一样。那这样会造成很大的个人主义跟痛苦。所以这个空是告诉我们，念下来绝对平等，无有分别。我们现在只喜欢赚钱，不喜欢亏钱；只喜欢健康，不喜欢生病；只喜欢在一起，不喜欢分开。那你就会痛苦，因为这些是必然会发生的事情。那超越痛苦最好的方法，是有你有这个禅空性无我的智慧，那你就超越痛苦。你不可能求拜佛永远不肚子饿、不生病，不可能的事情。但是如果你有这个无我的空性来谈爱情，你会很快乐，因为他说那是叫慈悲，了解吗？你为什么嫁给你老公？因为他家好穷哦，没人要他，所以我嫁给他。你为什么娶这个老婆？她又胖又黑又可爱，所以我来爱她。就像一只流浪狗，你去爱一只流浪狗，快不快乐？你觉得自己好慈悲啊！意思是说，不是说叫各位不要有婚姻，你用空性平等。尊重对方，去爱你的先生，爱你的太太，你是最欢喜的人。如果你用要求、主观、占有、执着，你会永远很痛苦。所以各位，为了要达到自我的快乐，你要思维空性，放下自我，放下，这样的意思了。超越，不要执着。
那为了要承担众生，那你要更有那种众生平等、无有分别的摩诃般若这种伟大的智慧空性，来帮助众生叫波罗蜜多到彼岸解脱，不是光自己揭谛，揭谛波罗揭谛就是大家都解脱。所以也唯有大家都解脱，我们生命才有意义，也唯有大家都证得空性，那众生才会脱离痛苦。不然众生会觉得我是男人，我是神，我是动物，我是地狱，我是恶鬼道，执着这个法界的相，他就很痛苦。如果能够他转化他的心就没问题。念一下，对众生的大悲心，愿成佛的菩提心，愿众生体证无我空性，当下解脱的心。所以简单的说，就是归佛的菩提心，归法的空性，归身的大悲心，永远要不离开三归一。然后所以升起这个悲心，招请无量无边的众生，希望整个日本整个地球的这些孤魂呢，都来到我们现场，好不好啊？你就说这么小怎么装得下，心可以装下一切啊，悲心变成一个坛城，变成一个净土，可以承载一切，来得了了都可以解脱。所以今天你在这边念一次，超过你自己在家里念一万次。为什么？这是互相加持的力量。但是不要贪了，哎，我得一万次了，你要干嘛？是因为有这个大功德，大家一起来超度所有亡魂，好不好啊？日本要进入一个新的年代，由平和平成进入令和，是吧？我们要加入我们的功德，好不好啊？至少下回也换你做天皇或是皇后吧。啊，所以因为你对整个日本有这个悲心，那你会不会有福报？当然更要回向我们中国大陆，也更要回向墨西哥啊，对不对？更要回向地狱道啊。所以你将来做的不是世间的皇帝，而是做转轮圣王，对不对？你影响力心量越大，舞台越大，福报越大，这样好不好啊？各位要用这种心态啊，用心量才是你的功德，而不是金钱。所以我们用这种悲心，愿所有法界众生都得到我们的供养。那为什么要先做下施呢？为什么不先做上供呢？佛陀说了，百千万亿黄金供养三宝，乃至你用百千万亿的时间把所有佛像三宝都用黄金建的，不如布施一颗米给恶鬼道吃，不如布施一块面包给饥饿的动物吃。为什么？慈悲才是供养佛菩萨。所以我很希望各位走到哪里，我永远会劝各位洒洒甘露水。我每天走到哪里都要拿给人家看，让人家问我，师父你拿塑胶瓶干嘛？我教你，就这样。我告诉你，走到哪里去喷喷甘露啊，利益众生啊。然后对佛教徒，我就问他，观音菩萨手上拿什么？甘露瓶啊。对啊，对啊，我们要学啊，啊，以悲心去骗洒甘露啊。那这个就是令诸佛菩萨最欢喜的事情。所以慈悲包含所有功德，当然以这个悲心这样去做，然后呢，让更多众生来得到我们下午诵地藏经的功德。这样念起来有没有意思啊？等于今天把日本麦克风交给你，全日本都在听你念，整个法界都在听你念。各位，心不用麦克风，心量遍一切处。所以你的心呢，供养诸佛，你的心呢，供养护法善神，你的心呢，帮助六道众生，你的心更帮助你的父母祖先，以及要伤害你的冤亲债主，他们就会超度了。所以每天用这种无量心，那么来做别人认为的小小的功德，像各位手上拿了几颗米，一点点水，那就是这些啦，就不错了。这个叫法界力。法界力就是这些供养这些食物的对法界众生的布施。但是这个法界力透过了佛力的加持，我们现在为他们念咒，那就产生无量无边。再加上你的悲心自我功德力啊，我愿意为法界众生来念佛持咒，
三力和合，再念一次：自我功德力、诸佛加持力、法界缘起力。啊，所以各位，你布施一块钱，你都要回向给整个法界众生，求诸佛菩萨加持啊。所以，因为一朵花也好，一杯水也好，我们是华人，大部分都中国人，现在在日本，我们希望中国跟日本永远和平，互相关爱。所以，所有不管是我们中国人、日本人战争死亡的、意外死亡的，甚至牵连到第一次世界大战、二次大战，包括南京屠杀，任何一个受苦死亡的双方都得到互相的帮助、互相的和平。然后呢，以这样的心态特别观想这些战争死亡的亡魂能够找得离苦得乐，那各位用观想的啊，然后如果你加一个最好，就是用你的手，然后呢，第二只这样绕，那你要观想它有观音菩萨站在你的手指头上发白色的慈悲光，然后那一比，他们就来了。你想到牛，你想到战争，想到胎儿，想到兔子，你只要一想自杀的，他就过来，这样伟不伟大？持咒很重要，要打手印，对不对？啊，但是最主要是你的心，你不会打手印，你不会念，但是你有那个心，他就来了，啊，但是他来了你会怕，这样不行，这样，那我在我家怎么办？你不要这样想，来去极乐世界，好不好啊？那你要真怕，那你这样想，你去找海涛法师，你去找海涛法师，你帮我找客户，我多好啊！我就在找这个，不然我活着干嘛？好，但是无论如何，你要相信。今天让你一个人坐在路边，你就在那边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灭无量罪啊，对不对？嗡波罗摩林陀林沙波，哇！地藏菩萨，特别各位去过九华山，你要观想的最大尊的99米地藏菩萨就站在日本啊，对不对？然后由日本对整个地狱恶鬼道在加持放光了，因为你一念咒。那佛菩萨的力量总持就跑出来了，啊，所以这为什么我们会想要念咒？大乘佛教，我一念咒就把阿弥陀佛的往生咒，啊，你念阿弥陀佛的往生咒，阿弥陀佛就放黄色的光站在你头顶，然后呢，透过你在念的时候就加持整个世界，消除他们的业障，让往生者去极乐世界。所以各位你要有这个信心跟悲心，你也不要说我要念很多，随缘。你懂得听到了，你有悲心就念，而不是每天在求咒都没有在念咒啊！有些人在比赛，看谁灌顶灌得多，灌到头都凹掉了啊！重点是一个咒就可以活一辈子，但是随缘你听到了，你能够学更多，那可以方便随顺众生的喜欢跟他念啊！因为每一个咒都有它特殊的加持力，甚至现在前面有花，各位这几天多念。明天如果你再买花过来也可以，这个花念一念以后啊，这么漂亮，这个花加持过了，然后你吸一下就等于观音菩萨加持你，然后你就拿给别人看，拿给别人吸，这样啊，那对方就满愿，他正在想发财，他闻到这个花他就发财，他正在想消病苦，他闻到这个花就消病苦，所以用插漂亮的花放在公众的地方，一定要念这个咒，让别人一看到就得到佛的加持。这个是佛菩萨的慈悲，他知道众生喜欢看花，看到花、闻到它、欣赏它，都得到加持。所以我每次有花展，我都会去看。人家问我师父，你那么喜欢花，我说我又不是女人，我要进去里面念啊。所以人家只要卖花的地方，我都会走过去，啊，给他念，给他撒一撒，希望买花回去的、看到花的，都得到观音菩萨的力量。这样功德大不大？这是慈悲吧？啊。但是当然撒花，像我都会看着花呢，一直跟他笑，他也不好意思骂我。那我跟他讲是甘露水，甘露水，对不对？老外就不行了，啊，华人都没问题啊。但是各位，这些你都要学，法门无量誓愿学，只要帮助众生，又这么简单。嗡阿罗罗揭萨婆诃，这个人得癌症，他正在胃痛，你要观想那边黑黑的，然后你念嗡阿罗罗揭萨婆诃，你要观想白色的光从你的心。你念这个咒，你的心就跟佛合在一起，所以咒陀罗尼就是护心的意思，心即佛的意思。
那这咒的力量就从你的心跑出来啊，所以这上面会告诉你一个白色的光，白色的哈粒子，然后从你的心，那手掌和手印就代表观音菩萨的身体，来满这个愿的身体显现出来，嗡阿罗罗揭萨婆诃，然后就帮助了众生。所以各位现在是不是在做医生呢？对对对，免费医生，我们现在在各位快毕业了啊，你学好以后，那你就开始去帮助别人啊，默默的帮助他。所以咒叫秘密，不用跟对方说。有时候你打手印，你不要在车站那么多人比较，人家说你精神有问题，哇啰就说好。所以为什么要盖起来？因为我们出家人坐比较长，有时候是盖起来在那边默默的念，你也不要念出声，哇啰就说不啰。你在车站哦，这样车子 delay 两个钟头，你刚好念两个钟头啊。啊，所有车站的人都得到观音菩萨的加持啊，所以各种的你都学，老人要念什么，赚钱的要念什么，读书的小朋友要念什么，嗡阿拉巴扎那地，因为他们要开智慧嘛，赚钱的要念什么，嗡藏巴拉达人梭哈，那他们要发财嘛，发财的咒有各种各种的都可以帮他们。好，嗡三昧耶萨埵梵，这是普贤菩萨的心咒，普贤恨愿不可思议，如空海大师啊。法界尽，众生尽，涅槃尽，我愿乃尽，这个叫普贤恨愿。所以念这个嗡三昧耶萨埵梵的时候，所有众生都变成普贤菩萨的外表，叫金刚身口意来接受我们供养。如果你发起菩提心念嗡三昧耶萨埵梵，所有的密法各种的教法你都可以学，都可以学。但是现在有一点垄断啊，你要给我多少钱我再传给你这个法啊，没有接受我的观点，你得不到这个法，这个是那个朝代。但是现在，各位，你如果真发菩提心，念嗡三昧耶萨埵梵，这个教法你都可以念，没有偷盗。不然有时候送给你录音带，还是说没有接受过观点不能念，那你还送我干嘛？啊，那是你只要念嗡三昧耶萨埵梵，你真实用一个菩提心，那诸佛菩萨来给你灌顶。所以你就可以超越一切，而且呢，最大的功德是什么？来消除业障，不管他多大的痛苦的身体，马上业障通通消除，变成一个玻璃的身体，然后诸佛菩萨的功德就把它灌顶在他身上，普贤恨愿的功德，所以他的身体马上一下子由地狱变成普贤菩萨。所以这个咒要念七遍，就是肮脏变成干净，干净又变成灌顶，就像一个乞丐，你把他请过来，帮他洗澡，衣服换掉，换上皇帝的衣服，然后叫他坐上位啊，我变皇帝了。因为我们要供养他，你不能把他说鬼啊，我给你，不是那个想法。我们所做的供养，就像供养佛一样的对他供养，而不是我布施给鬼道，千万不能有这个观念，我布施给鬼道，我布施给动物，这样你还是看不起对方了，不平等，不尊敬的。我是供养一个佛。那对吧，各位，你要不要做皇后？很简单，把你老公做当做皇帝就好了，那不还不简单？你马上做皇后，对不对？你要不要做阿弥陀佛？你把众生当做阿弥陀佛，你当下就是阿弥陀佛。学佛请记住一样一件事，最重要的事情，来重新尊敬众生，一定要，好不好啊？所以今天晚上回去看到你老公，请坐，开始跪下来供养，是不是？然后呢，就像日本太太一样跪下来帮他脱袜子，然后呢，最后一句话我都会念：欧阳欧亚苏米纳塞，可以困吧？你睡觉啊？要我陪你睡吗？还是不要 ？OK？ 你要把他当皇帝，学佛如果不尊敬众生，你会伤害你自己，你会中毒。你会骄傲，一骄傲魔就会找你。这学佛的基本，学佛的入门就是尊敬众生，柔软心，谦虚。别人错，你心里很苦，但是不会生气。我来替你承受这个痛苦，我来慢慢的教你。就像各位，你的小朋友从小不会讲话，这个妈是你教出来的，对不对？教到把他捏到长这么大，你永远不会舍弃他。但是你学佛以后，如果你看到别人不好，你就批评，那你已经毁谤。你看到一个。